这是墨西哥最恐怖的监狱，里面关押的全是穷凶极恶之人。而这个走路一瘸一拐的男人，第一天入狱就被看上菊花，第二天排队吃饭更是被狱霸盯上，眼神直勾勾地看着他。男人根本不怕，走到狱霸旁边就要坐下来。狱霸说：“我允许你坐了吗？”男人直接把餐盘移了过去：“我今天还非坐不可了。”因为他知道自己不能认怂，只要认怂，他在监狱就没有好日子过了。狱霸气得直接打翻他的饭，新来的不知道规矩是吧？见到大哥发威，旁边的小弟也全部站了起来，看来大战一触即发。但狱霸并不知道，眼前的这个男人绝对是他惹不起的存在。他胸上的纹身是隶属于某支特种部队的专属标志，狱霸上去就是几拳，把杰克的额头都干得见红了。但他也只是轻蔑一笑：“你没有吃饭吗？咋打得我一点都不痛嘞，跟挠痒痒一样。接下来让我给你们好好上一课，绝对会让他们跪地求饶。”狱霸见他还在吹牛，吩咐所有手下准备给杰克上一课，结果小弟根本打不动他，这块头中看不中用啊。这时一旁的狱霸拿出了藏在袜子里的螺丝刀准备偷袭杰克，可没有想到被他轻松接住，一个连招放倒在地，然后夺过武器指向了狱霸。杰克不想杀人，只是给了个警告后就将螺丝刀扔掉，让他以后离自己远一点。此时的狱霸才知道杰克并非等闲之辈，最后还是狱警赶来才阻止了一切。男人名叫杰克，是一个顶级特种兵，在退役后和同伴组成了一个侠盗组织，专门打劫那一些不义之财，黑帮老大都拿他们没有办法。这天成员卡莎正在检查熄火的汽车，一旁的黑帮司机按耐不住，开始热情地上前帮忙，本以为是一场美丽的邂逅，结果下一秒就被送上西天。接着卡莎抢走了对方的越野车，迅速地开到了餐厅的后门，同时餐厅里的杰克也开始了行动。他来到了厕所，杰克说自己要上厕所，结果门口的小弟却说：“我老大在里面办事儿，你去别的厕所。”杰克呢也不惯着，一拳将他打晕，然后迅速冲了上去，打断了黑帮会计的好事，从他的脖子上抢走了一个 U 盘，接着一拳让他原地睡觉。当外面的手下察觉不对时，刚想要去帮忙，同伙马特冲了出来，虽然打倒了一个，但另一名小弟却掏出了枪，马特只好躲进了吧台。危机时刻，杰克及时赶到，一拳暴击就解决了对方。接着大批小弟冲了过来，杰克带着马特拔腿就跑，他们穿过厨房成功的从后门逃了出来。而那个抢车的美女是杰克的女友，名叫卡莎，她已经在这里恭候多时，可由于后门没有锁，杰克立刻将 U 盘交给了卡莎，让她和马特先走，自己则留下来把门堵住，不让黑帮成员出来。警方很快包围了这里，就这样杰克被捕了。而他刚刚偷走的 U 盘是个账本，上面详细记录着黑帮的所有罪证。原来杰克带着一伙兄弟经常盗取坏人的不义之财，是真正的侠盗神通。这一次他们偷走了黑帮的账本，就是想狠狠地勒索一笔。没有想到杰克被带到警局后，一个自称议员秘书的人跟他见了面，秘书告诉杰克，议员看中了你的身手，所以想和你合作去偷取黑帮藏起来的一笔4000万元的巨款，而这一笔钱就在莫斯科的一所私人监狱，一旦成功，不仅能让杰克恢复自由，钱也是一人一半。别无选择的杰克只能同意，但杰克并不知道那一所监狱被誉为犯人的地狱。随后在议员的安排下，杰克被分配到了那所监狱。与此同时，黑帮老大得知账本丢失，非常愤怒，将看管不力的小弟全部干掉，然后开始调查杰克到底是何方神圣。殊不知此时的杰克已经入了狱，并且正准备吃早餐，刚领完食物还没有坐下就被狱霸欺负，说他不配上桌吃饭，也就发生了开头的那一幕。很快卡莎假扮成了医生来到了监狱，准备给受伤的杰克做检查，同时马特和老黑也假装成了电工，以给监狱做线路检修的为由来到了电机房，随后拿出了两个罐罐，里面装的是麻醉气体，一旦吸入口鼻立马就会昏睡过去。最后他将麻醉气体接入了空调中，另一边的卡莎假装给病人看病为由，成功把狱警给支了出去，拿出了两个口罩迅速让杰克戴上，随后马特灌入气体，很快狱警们全部呼呼大睡。可杰克没有着急走，几人汇合后开始了真正的目的，那就是偷走黑帮的4000万巨款。杰克与卡莎换好了警服，暂时接管了控制室，随后马特负责去开宝箱，使用电锯切割钢板，由于尺寸太厚，最快也要一个小时。老黑在杰克的交代下在周围巡逻，另一边的黑老大得知杰克入狱，并且还是自己投资的私人监狱，察觉到不对后立马将电话拨打过去，当听到杰克的声音后大吃一惊，
为了保住自己的钱，迅速派出了一批雇佣兵。为了拖延时间，杰克准备带着老黑前去防守，但两个人的战斗力还是太弱了。于是他找到了浴霸，没有想到浴霸早就知道了4000万的秘密，只是以前没有人想到要偷，因为没有人能活着出去。但杰克可不怕，他露出了胸上的纹身，这是隶属于某支神秘的墨西哥海军陆战队。而浴霸则表示自己是黑老大的战友，因为意见不合才被关到了这里，他不愿意冒险。杰克见状表示把钥匙给他，他可以选择逃离这里。没有想到刚浇上火，老黑居然吓跑了，只留下了杰克独自战斗。他赶紧让卡莎打开牢门躲避，没有想到被一个犯人直接勒住了脖子。此时手持 AK 的雇佣兵慢慢靠近，关键时刻杰克一把把甩了出去，结果这犯人也是头铁，顶着 AK 就冲上去主动领了盒饭。就在雇佣兵大开杀戒之时，杰克直接出来把他丢了下去。另一边的马特费了好大功夫终于切开了保险柜，但同时他也听见了雇佣兵的声音，吓得他赶紧躲了起来。当雇佣兵靠近时果断出手，可打了半天也没弄死对方，只能撒腿就跑。36计走为上计。而卡莎就没有那么幸运了，被一名敌人堵到了车里，就在准备开枪时，杰克及时赶到英雄救美。随后在杰克的带领下，这一波雇佣兵全部被团灭。杰克立刻的打开保险箱，却发现里面的钱不见了，预计的4000万连一分都没有看到，于是只能下令撤退。可就在临走时，杰克发现老黑不但躲在厕所，还在与人通话。杰克用枪对准了他，并拿过手机听了起来，对方竟然是议员。原来老黑早就被议员买通，所以刚刚偷走了巨款，怪不得战斗时突然逃走。在杰克的威胁下，老黑只能交出了钱袋。不甘心的他趁着杰克不注意展开了还击，两人在厕所里面打了起来。杰克虽然身手灵活，招招致命，而老黑凭借强劲的体魄硬是扛下了所有伤害，随后使用蛮力将杰克撞向了墙壁，接着将他重重的摔在地上，又拿大锤抡了起来，但也只是着了个寂寞，顺手拿起机枪一顿突突。好家伙嘛，子弹完美的避开了杰克，但凡失误一枪，杰克都完了。主角光环有点强大，杰克逃走后选择绕后偷袭，两枪精准命中，成功干掉了内鬼。随后剩下三人准备携款开逃，可屋内的灯光突然熄灭，杰克知道一定是黑老大派来的雇佣兵。此时他们只有三人，六拳难敌好多只手，于是他找到了浴霸，表示可以五五分账，一起对付黑帮。见有这种好事，浴霸说：“你早说嘛，早说我就答应你了，就等你这句话。”随后命令自己的小弟领取武器。当雇佣兵进入监狱后，来了个瓮中捉鳖，敌人全部被灭团。冲出监狱后，卡莎非要回家收拾行李，结果被人抓了起来。动手的人正是议员，他威胁杰克拿钱换人，为了卡莎的安全他只能照做。来到了交易的地点后，将钱袋丢了出去，同时议员也放了人。可就在打开袋子后，却发现是空的。愤怒的议员让手下干掉杰克，下一秒他的手下丢下他撒腿就跑。咋回事啊，发生什么了？原来是浴霸带着100多号小弟冲了过来，毕竟自己的钱怎么能分给别人呢？而另一边的黑老大也没有逃过命运，被浴霸的小弟堵在家中乱枪干掉。最后杰克三人驾驶汽车前往了其他城市，继续寻找新目标。好啦，电影今天到点到此结束，记得点击订阅加小铃铛，我是冰糖，下期视频见啦，拜拜。